我不喝空白，因为我喝很好的茶的时候是不会胀气的。我喝很好的茶，然后喝很多都不会胀，在我爸那喝都不会胀气的。但是空白我会胀气，半杯就胀气，痛的要死，所以我就不买空白了。当然也有可能是品管问题，可能也不是每一间都这样，但我运气不好喽。